好，各位医师早。今天晨会我们要来谈一个，我想应该是临床上最普遍的主诉了，咳嗽。没错。你寄来的这叠资料很有意思，里面有两个，可以说是完全不同类型的案例。对。一个是年轻女性 MSL 急性咳嗽，看起来好像很单纯。表面上是。另一个是 Mr. P， 这个咳嗽拖了1个月，而且越来越喘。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很清楚啊，就是从这两个案例中帮大家建立一个清晰的决策框架。对，就是下次你再遇到咳嗽的病人，就能马上反应过来，什么时候该担心，什么时候该启动更深入的检查。没错，咳嗽这个症状有趣的地方就在它的光谱非常广。一边可能是几天就自己好的病毒感染，但另一端可能是那种有立即生命危险的严重肺炎。所以我们今天的讨论呢，就是要找出2个核心问题的线索。哪2个？第一，这个咳嗽的病人真的需要照胸部 X 光吗？第二，如果 X 光证实是肺炎，那这是一般的 CAP， 还是有更棘手的东西躲在后面？好，那我们就直接切入第一个案例 MSL。来，她是一位22岁的女性，咳嗽5天，2天前开始发烧，昨晚烧到38.8度 C。她说痰是黄色的，但没有胸痛或呼吸困难。OK。理学检查，除了体温偏高，她的呼吸速率、心跳、血压都还蛮稳定的。但这里有一个关键，也是我觉得最容易让人掉以轻心的地方。是什么？她的肺部听诊是完全干净的，没有任何啰音 crackles。这就是第一个决策点了。一个年轻人发烧加咳嗽，脑中闪过的鉴别诊断大概就是急性支气管炎、流感或是肺炎。对。而你刚刚提到的那个干净的听诊，就是我们决定要不要做影像检查时最常见的迷思之一啊。等等，这跟我以前学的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哦。我一直以为听诊器是我们的基本功，听起来没事儿，至少能先松一口气。你的耳朵当然很可靠，但我们要知道它的极限在哪里。我们直接看数据，你手上的资料有提到盖氏比 likelihood ratio。LR 值。对，你可以把它想成一个证据强度的指标。单纯肺部听诊正常这个发现，它排除肺炎的阴性盖氏比 LR- 是0.6。0.6。对，这个数字代表什么意义啊？这个 LR-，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排除嫌疑的能力指数，数字越小，越接近0，就代表它越能帮你说这个嫌疑犯肺炎应该不是凶手。0.6这个数字，坦白说，排除能力还不太够力，所以不够低。对，它确实降低了一点点肺炎的可能性，但绝对不到能让我们高枕无忧的地步。那什么指标才够力？这就是重点了。资料显示，真正强而有力的阴性预测指标，其实是正常的生命正向 vital signs。对，它的 LR- 是0.18，这就很有说服力了。如果我们把两者结合，病人的生命正向和肺部听诊都完全正常，那肺炎的可能性就非常非常低 ，LR- 可以降到0.09。了解。但 MSL 的情况正好相反，他高烧38.8度，这本身就是一个很强的异常生命正向，反而提高了肺炎的可能性。他的 LR+ 是多少？高达4.4。所以结论很明确，基于他发高烧这个事实，就算听诊正常，也必须安排胸部 X 光。这一点太重要了。所以面对咳嗽发烧的病人，眼睛看生命正向监视器，可能比耳朵听到的还关键。可以这么说。那另一个常见的迷思呢？ MSL 说他咳的是黄痰，很多人的直觉反应就是化脓了，是细菌感染，然后抗生素就开下去了。没错。是的，这也是一个需要被破解的观念，尤其是在急性支气管炎的病人身上，痰的颜色，不管是黄色还是绿色，其实是来自我们气管脱落的上皮细胞和发炎反应下的白血球，它本身并不直接代表就是细菌在作怪。原来如此。所以单纯因为浓痰就使用抗生素，在大多数情况下是没有必要的。好，观念厘清了。那么 Miss L 后续的检查结果也出来了，
他的流感 RT-PCR 快筛是阴性，而胸部 X 光果然证实了我们的怀疑。报告显示左下叶有浸润 infiltrate， 诊断就是社区型肺炎 CAP。好，在我们讨论 CAP 的下一步之前，我想先针对那个阴性的流感快筛补充一点。请说。RT-PCR 是诊断流感的黄金标准，没错，特异性非常高。在像 Miss L 这样的门诊病人，阴性结果几乎可以完全排除流感。对。但这里有一个重要的陷阱，一个 clinical pearl。是什么？对于重症的流感肺炎患者，也就是病情严重到需要住院的病人，我们常做的鼻咽拭子 RT-PCR，它的敏感度可能会大幅下降，有研究显示，甚至可能只剩50%哎。哇，只剩一半。对，这意味着你有一半的机会会得到一个伪阴性的结果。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临床上高度怀疑，就不能只看鼻咽的报告，要考虑采集更深层的下呼吸道检体。了解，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临床细节。好，那回到 Miss L， 既然确诊是 CAP， 下一个关键问题就是她需要住院，还是可以回家吃药就好？这时候我们就需要一个客观的风险评估工具来帮忙，最常用的就是 CURB-65。对，我们直接套用在 Miss L 身上来走一遍。第一个是 C，confusion， 意识混乱。他没有。U 是 uremia，BUN 偏高，他年轻又健康，可能性很低。R 是 respiration rate， 呼吸速率，他的速率正常。正常。B 是 blood pressure， 血压也稳定。最后一个是 age， 年龄大于等于65岁。他才22岁，所以这样算下来，他的分数是0分。没错，0分代表他是低死亡风险的族群，非常适合在门诊接受口服抗生素治疗。那治疗上会怎么选药？根据治疗指引，对于像他这样过去健康的门诊病人，首选药物通常是聚环类抗生素 macrolide， 比如说 azithromycin 或是 doxycycline。资料里还有提到一个追踪的重点，建议肺炎治疗后，大概在6到8周后要安排一次追踪的 X 光，这点有时候会被忽略。对，这非常重要，尤其是在年纪较大或有抽烟史的病人。我们的目的是要确保肺部的浸润已经完全吸收干净。如果没有，就要警觉背后是不是有肿瘤之类的东西堵住了支气管，造成所谓的阻塞性肺炎。所以这张追踪的 X 光片有时候能帮我们抓到早期的肺癌。完全正确。所以 MSL 的情况基本上算是在我们熟悉的剧本里，一个相对典型的急性社区型肺炎。对。但真正让你头痛的，往往是那些不照剧本来的人。你手上的第二个案例 Mr. P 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他的情况就完全是另一回事了。是的，这是一个挑战性高出许多的案例。我们来看看 Mr. P， 他32岁，主诉是咳嗽和渐进性的呼吸困难，而且这个过程已经持续了整整4周。4周，这就是亚急性病程了。对，他也有一些低度发烧，理学检查发现他双侧肺底都有细微的落音 fine crackles。更让人担心的是，他在室内空气下的血氧饱和度 SaO2 只有 85%。哦，85%，这个很低。对，而最关键的线索来自他的胸部 X 光，呈现的是双侧弥漫性的浸润。OK， 当你看到亚急性病程、低血氧和双侧弥漫性浸润这3个特征组合在一起时，脑中的警铃必须立刻打响。整个思维要换掉。对，整个临床思维模式需要立刻切换，这已经远远超出典型的社区型肺炎了。我们面对的可能是完全不同的敌人。在这种情况下，鉴别诊断的清单会变得很不一样。有哪些是我们绝对不能错过的危急诊断 ？Must not miss diagnosis。对，当看到这种 X 光片时，有几个诊断必须是反射性的跳入你的脑海。第一个是。第一也是最重要的就是肺囊虫肺炎 PJP， 这常常是未被诊断的艾滋病 HIV 的初始表现。第二，肺结核 TB， 慢性的病程加上免疫不全的可能性 ，TB 绝对要考虑，而且它的影像表现可以非常不典型。还有吗？第三，根据资料 ，Mr. P 有酗酒史，这也让我们需要考虑吸入性肺炎。好，我们来深入探讨 PJP， 这是 HIV 感染者很常见的4季性感染。
但资料中有一句非常关键的话，他说，单靠询问信使来评估 HIV 风险是不可靠的。我100%同意这句话。我还记得我当住院医生的时候，第一次遇到 PJP 的病人，当时还没想到 HIV， 绕了一大圈才诊断出来。从那次之后，我就学到一个教训，绝对不能靠主观印象或询问病史去筛选病人。对于任何有不明原因双侧弥漫性肺炎的年轻人， HIV 检测都应该当成常规检测，就是 routine 要 check。 对，而不是等到你问出什么风险因子才做。回到 Mr. P， 他血氧只有 85%， 这不只是诊断上的警讯，他还直接触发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治疗决策。是的，这是 PJP 治疗的关键考点，也是救命的一步。当 PJP 病人在吸内气时，如果动脉血氧分压 PO2 低于70 mmHg， 或者 A to A gradient 大于等于35 mmHg， 简单来说就是有明显的低血氧。对，就是这样。这种情况下，必须在给予抗生素的同时，加上类固醇治疗。一定要加类固醇。对，这项措施已经被无数研究证实，能够显著降低死亡率。忘了加类固醇是处理这类病人时最严重的失误之一。我们再看看另一个必须考虑的肺结核。Mr. P 的 X 光影像并不是我们教科书上学到的典型 TB， 像是肺间有个空洞之类的。没错，典型的再活化 TB 之所以好发于肺间，是因为结核菌是好氧菌，喜欢待在氧气浓度最高的地方。但在免疫功能极度低下的病人，例如晚期的 HIV 患者，身体根本无法有效地将细菌局限在肺间。TB 的影像表现可以是任何形式，所以可以是任何样子。对，其中就包括像 Mr. P 这样的双侧弥漫性浸润。所以即便影像不典型，基于高度怀疑，我们还是要立刻将病人安置在呼吸道隔离病房，然后马上采痰。对，马上采集痰液送耐酸菌染色 AFB stain 和后续的培养。这也引出另一个问题，如果这时候帮他做一个结核菌素皮肤测试 TST 或抽血的 IGRA 结果是阴性，是不是就能排除活动性肺结核了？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答案是不能。不能。这两种测试在诊断潜伏感染时很有用，但在活动性肺结核，尤其是像 Mr. P 这种我们怀疑他免疫功能低下的病人身上，敏感度会下降，很容易出现伪阴性。所以不能因为这样就放心。绝对不能。当你的临床怀疑度很高的时候，绝对不能因为一个阴性的 TST 或 IGRA 就放弃 TB 这个可能性。好，在我们做总结之前，资料还提到最后一个常常被忽略的慢性咳嗽原因，可以说是一个诊断上的盲点。是的，那就是百日咳 pertussis。 百日咳。对，我们都以为这是小孩子的病，但其实在成人中并不少见。有研究显示，在咳嗽超过3周的成人里，百日咳的盛行率可以高达12%到32%。哇，这么高，相当惊人。它的诊断线索是一种很特殊的咳嗽模式，阵发性的剧烈咳嗽。病人会形容是一阵一阵停不下来的猛咳，咳到停不下来那种。对，有时候咳到脸红脖子粗，咳到呕吐，或者在咳嗽间吸气时会出现像倒抽一口气的喘鸣声，那个 whoop。反过来说，如果病人描述的是一直有痰的咳嗽，那反而比较不像百日咳。这在临床上确实是个常常被大家忘记的鉴别诊断。好了，今天我们从一个看似单纯的急性咳嗽，一路聊到危及生命的刺激性感染。如果要把这些资讯浓缩成几个最重要的 takeaways， 你会怎么总结？我想关键在于模式识别 pattern recognition。你要能快速辨认出眼前的病人属于哪一种模式。对于像 Miss L 那样的急性咳嗽病人，重点是善用生命征象。记住，一个发烧的病人，就算听诊正常，肺炎的风险依然存在。而对于像 Mr. P 那样的慢性或亚急性咳嗽病人，一旦出现警讯，譬如双侧浸润、低血氧，你的鉴别诊断清单就必须立刻扩大，
把 PJP 和 TB 这些 must not miss 的诊断放在最前面，而且要果断地进行 HIV 筛检。没错，最后就是要不断提醒自己，打破那些根深蒂固的迷思。正常的听诊不代表安全，而脓痰也不等于细菌感染。这个总结很棒。最后，我想从这些资料延伸出一个问题，留给你回去思考。今天我们提到，在 CAP 的患者中，已知病毒 PCR 检测是阳性，也不能完全排除同时有细菌合并感染的可能性。对 co-infection。现在随着更昂贵、更全面的多重病原体 PCR 检测 （multiplex PCR panels） 越来越普及，我们在临床上会拿到越来越多这类多重阳性的报告。这是个新挑战。这就带来一个新的挑战。身为临床医师，我们该如何避免陷入治疗检验数据而不是治疗病人的陷阱？当你面对一份报告上面显示某个病毒阳性时，又要如何结合病人的临床状况来判断他是否仍然需要针对细菌性肺炎的抗生素治疗？这个问题没有标准答案，但绝对是我们未来在临床工作中需要持续面对与深思的课题。